啊，他给你什么长度啊？长度标上去。我要问你。45度一比一嘛，对啊，所以这边也是 H 啊，然后这个一比跟号三嘛 ，H 的地方是一，下面是根号三，所以下面是根号三 H 啊，下面是根号三 H， 然后直角在哪里？直角这里啊，哦，这个是正东跟正南啊，对啊，正东跟正南啊，所以它底部这边是垂直的，所以底部这个黄色三角形是直角在哪里？勾股定理 ，H 平方根号三 H 平方等于200平方。你如果用这样俯瞰的话，它不是正东方跟正南方？啊，正东方跟正南方，这里不是直角？对啊，两股的平方和等于斜边平方。啊，因为这里是一比一比根号，所以 H 是。哎，一比呀呀，一比呀呀，一比呀一比一比呀。210平方。H 解出来的答案呢？闭嘴！还好我看到。警告一次，警告一次，你没有。讲不赢就警告，警告不用钱，对吗？随便讲。一直降记，一直降记啊，对吧、啊？对啊。那老师看多少，讲不赢你就记你，有啊，那个哎，然后我们班而且输了，而且哎，我学校是什么小过不用记啊。